八休全满啊，正常6000，这个直接是一个7000，再加6400，辅助技能满全装满全装满时速2000、3000啊，再加2000，这辅助技能点满老贵了，天气系统都学了，加1400，再加上一个5000啊，然后的话再看一下限量祥瑞啊，直接打开限量列表啊，深海狂沙1000啊，白泽500，独角马400啊，龙宝400，魅灵1000啊，团子500，嘟嘟400，乌皇480啊，老虎250，飞天200，腾蛇加染色700，俩驴一小猪啊，再给600，行囊4个格子，召唤兽12个格子，再加2000，锦衣有水云龟360，光膀子加900，七仔小驴带的再来500，猫茸茸1000啊，翻版亚瑟啊，都是特殊2000，雨仙哥浪淘沙啊，浪淘沙看飞天舞也有染色，底下应该没有限量了。法宝，我操，神器基本拉满啊！神器这个满，神器差一个天平，差一个蔓延啊！神器的话能加上一个20000。全方位我爱陈姐，744加573加55加291，孩子的话还能再卖上一个啊8000。还有经验没看，金色 ID 没有，施法特效也有，万物生长加俩染色3000，15段的奇音三叠加长眉灵猴啊，15段的黑宝石的长眉灵猴，腰带的话55000，鞋子的话精青14，敏捷好高啊，敏捷62，防御不低。帽子的话55000，项链的话刚才算是263是吧？26315段，350减去90，出零26015段。项链的话一般啊，这项链确实有点过时了，40000。衣服的话是一个40000，衣服也不太强啊。衣服的话双加和防御比较偏向防御，武器的话也一般，因为后面买的确实买不到好的。这把武器原造型这个刀魔王也能用。减去647，出伤543啊！这把武器的话，大概能卖上个25000。耳饰的话是真的值钱啊，因为下排一个是报了7，一个是报了1，再一个报了3，综合报了11啊。这零饰的话就是60000加星威石95000啊，没到100000级别差不多。还有7级163，戒指的话，这个戒指其实伤害也能转成法伤，但 PK 的话还是防御性价比高，要不然 PK 帽子也都打月亮石了法系。戒指的话20000，星威石就值10000。这个零饰的话17000啊。这个零式的话给它算上一个20000，然后7级的163啊，4个，再给它一个10000。任务的装备，永不磨损加葫芦宝贝儿，永不磨损葫芦宝贝儿，永不磨损葫芦宝贝儿，三件装备12000，妥妥的啊。项链260，再减去一个66，出零194，容量8点，202啊，再加上葫芦宝贝儿，项链的话能卖个3500。衣服放下屠刀永不磨损，不加磨加体，但是带特技啊，再算它一个4000。武器的话竟然不是专用，不是不磨啊！这只杀人力劈，工资1670多，素资啊，带了个近击必杀强力，特性是瞬击啊，大概是一个 W。保护装备的话是1000以上了啊啊，再加上一个1000两件，2000。九技能的雷龙啊，雷龙的造型还是比较稀有啊，这只宝宝是能过万的啊，比童子差不多贵一倍。这只出奇啊，涂山雪啊。内丹六内丹啊，然后呢造型也比较贵，这只我觉得8000好像有点不够啊，壁垒就差很多。宝宝装备60 60 64，这宝宝你都弄镜台了还弄个这宝宝干嘛？九技能的镜台20000吧，这资质还行，不能说还行吧，很高了，对于镜台来讲。宝宝装备也能看到用心了啊！宝宝装备能卖上，第一个就是一个741000多，这是个751000多，3000了，3000这个时段宝石4000。善恶九技能的资质极限啊，善恶兽诀现在还贵啊，九技能和十技能善恶都打出出来的，35000以上资本的，这只应该是他宝宝里目前最贵的74啊，宝宝装备再能来个4000。法防镜台5技能的我还不太知道价格啊，这只宝宝能卖上一个4000，
其实是四技能啊，因为高毒和神技不如幸运和招架好啊。资质还行，动手的特性，这只宝宝给他个五千，法防的也给他个五千啊，这两只给他个一万。龟速的速度吃完很低啊，然后防御吃上来了，给他一个七千。这只的话差不多能卖个一万啊，混沌球这只也比较个性，卖个八千，一万八，加五千，啊，加八千四，加七千五，全号的话是69万5850，老板鉴定了很多啊，花了100万，我觉得你这钱花的虽然花了，但是不是很冤吧？